本分属嘉义舰于1月24退勤时，由拖船协助下，唯因海象恶劣，风势过于强劲，仍导致船体局部擦撞台中港5A 码头。经舰上同仁初步勘查，人船均安，不影响航行安全。为保全嘉义舰船体安全，舰队分属已委由厂商于今日先行应急处置，预计2月3日完工，不影响本分属勤务运作。